DJ drop the beat. Alright， 长边小路先攻，观众们来尖叫声吧！
最残酷的环节了。Judges 觉得是要讨论还是要用举手的呢？举手了吗 ？OK， 好，都有答案了吗 ？Alright, Judges， 今天有料杯2对2的冠军究竟奖落谁家呢 ？Judges， 3、2、1。我们要把冠军队伍拆开打弯。